你带来一个什么啊？这是宝刀吗？这个叫做武士刀柄奇雨伞。哦，这是一把伞啊。对，刀的代表就是刘一刀。啊，是吗？哇塞，这是一把伞呢。对，然后琴是我本，就是我个人，然后雨伞就是，我。就我们啊，你保护我，太好了。所以我每次要打开它，就在想，有人保护我。对，我有一个晴雨伞，对不对？就是在下雨的时候还是热的时候都能用。哇，这个太好玩了吧？哎，这这好特别啊！对，是的，谢谢，谢谢。我有点紧张，我现在手抖。然后这是我的明信片。哦，对，就是九阳2020新厨会。对，谢谢，来帮我拿一下，谢谢。祝涛姐的直播间就是红红火火，然后产品大卖，谢谢。哇，哦，他给我写了字，哎，哇，写的真好，美丽的涛姐，刀可披荆斩棘啊！看一下，刀可披荆斩棘，伞能挡风遮雨，愿涛姐直播红红火火，生活幸福美满，九阳聚划算欢聚日。等你杨云晴，哇，就是我字不太好，所以让那个字好的老师写一下。哎呀，我怕老师你看不懂。没有，你的已经说得很好了。来，哇，哎，你记得我们两个其实之前有见过吗？对，对不对？就是在一个就是老师们的一个饭局见过你。我觉得第一次见面呢，就那天见面，其实我就是有一点不好意思。那我觉得第二次见面呢是一个缘分，对，所以我有悄悄话想跟你说一下啊。是吗？可以吗？悄悄话，那我们就是你加我微信啊，来，声音大家都听见了，现场加，手机拿过来。对，因为第一次见我有一点不太好意思，所以我觉得第二次见是个缘分，你可以就是之后能有更多机会能遇到涛姐。谢谢。你的手机呢？我准备着了。我告诉你为什么我们要加微信，因为我们有一年我们在一起跨年夜，然后跨年夜我们就晚上就是演完出以后，我们就开始一起吃小龙虾，然后一起喝啤酒，大家就一起聚。然后那天那个我们也在一起聊天，后来呢就是我以为你中文不好，对，然后呢，哎呀，我说哎，就一开始因为那个，然后后来其实，但是因为那天他先走了，然后那个超越还赴京，就跟我们还晚一点，是，然后后来我们大家都加完微信了，或者说，哎，三妮的微信我并没有加上，我已经有点不好意思，大家都没有说加，我就觉得来，赶紧扫一扫，赶紧扫一扫，我扫你老师，好，你扫我，妈呀，我手抖，怎么办呀，救我一下。感谢聚划算，感谢九阳，又让我们相聚在一起。你扫我，好的，来，谢，恭喜两位喜提微信。来啊，哎，你的这个头像好可爱啊。嗯，是，对，是我的照片。啊，就是很帅的，好吧，谢谢。我先写名字，怕涛姐找不到微信了。来，我就来了一个心和一个来一个抱歉。谢谢涛姐，好吧，谢谢亲爱的，哎呀，今天真是太特别了，今天这个日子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大家都知道了，其实我们三妮今天要给大家带来很多很多，就是关于一个人在家里的日子也要过得很好。是的。哎，其实平时你怎么照顾自己的？我妈就是如果没有工作的时候，在家里就是更多就是。会自己做饭，对，然后哎，我好像还没有自我介绍。好，来，我自我介绍，来，我们自我先介绍。哎，你还用自我介绍吗？没有，就是这个是一个特别有气势的一个东西。好，来，大家好，我是九阳品牌大使伞娘云晴。哇，欢迎。然后今天呢，我带来了萌厨天团。哦，对，然后一个呢是 Hello Kitty，一个呢是宝可梦，然后。一个是 Life Friend， 哦，就是都特别特别萌的，是的，那这真的叫萌厨天团，你说这点儿没错，我看到他就觉得好萌啊！来，我们先展示一下，从电饭锅开始，好吧？对，我们从电饭锅，哎呦，热乎乎的耶！哎，你平时最爱做什么？就是如果时间比较少的话，会就是用电饭煲呢，先把饭煮熟，完了之后再炒个炒饭。但如果有多余的时间呢，就会去做。一些有可能自己比较会做的
什么那个番茄炒蛋呀、啊、小炒肉啊，就是这一种、啊、对。然后就早上如果有多余的时间，就是在工作之前有多余的时间去做饭的话，嗯，也会就是自己做三明治吃啊什么的、哦、对。所以其实要跟你在一起生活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是的，因为每天一睁眼其实你已经把饭都做好了。哦，那也是就是哇，就特别会照顾自己嘛。是，哇，这个好可爱。首先给大家看，这个叫做网红饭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就这个就是说，哎，你就这么一蒸，蒸完以后就是加点酱，然后一拌就很好吃。嗯，所以这叫网红饭。所以，哎，但是你知道，就是你的这个天团，首先带来的这个天团叫白，这叫白色可尼兔，是对。然后这个叫黄色沙粒鸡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可爱的小小的一个布朗熊，对，这个是给大家展示一下。但是我就觉得它蛮奇妙的是，它看着这么迷你，但是它容量并不小。是的，是不是？它是多大？1.5升。你最喜欢吃什么米饭？是炒饭。那你把白米饭，然后就煮熟，然后就开始炒。对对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的糙米饭。你知道现在吃糙米饭人越来越多，就是很健康，对不对？然后哎，这个我们要吃一点吗？你最想吃哪个？我们要吃一点吗？香香香的。涛姐吃什么，我吃什么。是吗？对。涛姐吃什么，我吃什么。那我吃这个，因为我喜欢吃这种健康的东西。但是这个呢，这个要加酱，加料才会好吃，要不然它好缺点味道，有没有？哦，有酱。供你们选择。酱啊，好，来，那我就看一下，都尝一下，都尝一下，看看煮出来有什么不一样啊？那我就来一口，来一口，好，可以。我现在手都还在抖。你为什么要抖？我有点。看一下。来，老师，哎，谢谢，哇，给我的，你自己再盛啊，老师，我也得给你盛一点。哎呦，我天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，谢谢，来，谢谢，我们来尝一尝我们的米饭。哎，其实一个人，我觉得这一个人也可以吃，其实一家三口也可以吃，因为它的容量还蛮大的。它是1.5升的啊，1.5升的容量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好处是什么？其实它就操作起来很简单嘛，对不对？你插个电。我觉得这叫傻瓜操作。我这边帮你拿。没事，我把它吃了。好，就把它一打开就可以了，差不多是半个小时就可以煮熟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知道它还有一点好处是什么吗？它可以当个那个锅用。什么叫当个锅用呢？就你打开以后，你煮面啊、煮火锅啊，它会一直热着，直到它好了以后，你给它捞出来。就我觉得挺适合我们的这个，叫什么？宿舍里面几个好朋友。对，而且就是在家一个人也可以做，因为其实它容量也是算大的，但也可以就是小份的做，也不会说像很多电饭锅都会比较大嘛，像我就是一个人在家，就我觉得就是很适合，非常适合，关键它很好看。你最喜欢看哪个颜色？我其实最喜欢布朗熊。你最喜欢？我最喜欢布朗熊。你最喜欢布朗熊啊？对，因为我蛮喜欢 line。哦 ，Life Friends 的这些，对，这个小黄鸡也蛮可爱。哎，我个人喜欢那种白色，因为我自己喜欢穿白色的衣服，所以我什么都喜欢干净的白的，然后在这，但我就是小粉的，真的叫好可爱，小朋友也会喜欢，对不对？好吧，然后呢，这是你的萌厨天团的第一件，是的，是叫电饭煲。电饭煲，Life Friends 的一个合作款萌厨电饭煲。好吧，这个但是它好，就是它1.5升，又可以当个电饭煲，还可以当一个煮锅，这是很好的。然后，其实它质量很好，谢谢。哎，好。是的。链接已经上了。3/24链接，今天只要99啊，三个颜色给大家来选择。99块钱。是的，99块钱这么一个好看的电饭煲，那还是蛮好的，真的蛮好的。那你要带过来的第二个，你的萌厨天团是什么？第二个是小烤箱是吗？烤箱是吗？哎，哦，在后面。好，我来。哦，这个小烤箱也超级可爱。而且右手边。来，正好搬。好。看一下这小烤箱。没事，我到你。对，这样好。是吗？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小烤箱，来，这个给你，来看一下，哦，好乖哦，这个烤箱。烤箱，这你的萌厨天团，对，这个真的带对了。Life Friends， 对，是的 ，Life Friends， 就是这个小烤箱，你平时你喜欢做些什么糕点吗？
你会自己做？我顶多就是烤白吐司的话，就会用的比较多。烤白吐司，对，因为其实很多饭，就很多怎么说食物，我有很多是不会做的啊，但是烤鸡翅挺简单的，是，而且这一盘烤了蛮多的嘞。其实我觉得啊，它这个好处是什么呢？首先你烤什么呢？它哎，这个小盘子去哪了？小盘子去哪了？盘子盘子在这个哦，在这里，在这里面。我居然掏不出来小盘子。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它第一个，它这个烤盘看着很小，但其实它可以用很多东西，对不对？这是烤的蛋挞，而且还有一点就是，如果说你要真的把它当成一个就是那种烤这种小东西，它会。就是那个烤饼啊，烤什么，它会出来这个很可爱的一个图案，超级可爱的一个图案，就是每一个都不一样的图案。还有一点就是它是这样的，我觉得就你知道吗？就烤箱的就是好处啊，它是上下火，它是 Z 型的一个两个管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？其实它是一个上下火，有没有特写给到我的这个小烤箱？特别可爱的一个小烤箱。它这个上下火，然后它可以烤鸡翅，然后可以我会拿它当成一个小披萨盘，然后呢，你把那个面就搓完之后，然后把什么所有想放的东西都放进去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有这样一个脸的一个小披萨，这也特别特别的好，就小朋友也会喜欢，然后呢，自己在家我觉得配齐一套会不会很好看？是，但是配齐一套能配的全部配上吗？这个有可能。有可能有点难，对不 对？因为有些东西它还没有完全都在。是。那你就烤吐司，烤鸡翅。你喜欢吃鸡翅吗？我喜欢，特别喜欢。是吗？对，我像，其实我就是我，哎，这个又有点不好意思要说一下。为什么不好意思？因为我有看《亲爱的客栈》嘛，啊，是吗？就是有看涛姐就是做了很多饭，所以我都觉得我都很想去试吃一下。你知道吗？我就想说，如果今年的客栈。顺利要是开始的话，如果我们真的是去海边的话，我一定要去申请让你当我们的一个船长，好不好？我愿意，我可以。你去帮我们开船，当我们的船长。没问题，我什么都可以做，我什么都可以做。对对，没有，但主要就是想吃涛姐做的饭，是吗？就是，因为在那个节目里面有看到很多，就是你做的鱼啊、做的鸡肉啊、煮的汤啊这一些，就会觉得很好，就感觉就可以，就看电视上都可以觉得很好吃。那我一会儿要把这个全部下单，然后给我带到我的船上去，然后你就在那开着船，哇，就很飒的在那儿，然后说，哎，你想吃点什么？哎，对，然后就烤箱拿出来，哎，这里有烤箱，啊，这里有电宝，都有，就什么都有，就吃的、烤的，哦，还有一个那个，等一下我们要有一个。就那种破壁机，对不对？对，是的。做果汁也可以。哎，这个有上，这个价格是多少？今天我们的价格129。129这样一个烤箱，这来自于我们的九阳这个小烤箱。这个烤箱的容量是10升的一个迷你烤箱。就是你要说你想给自己烤一个大的那种鸡，可能它的高度不够。但是如果说你要给自己烤牛排、烤鸡翅，然后还有羊排什么的，还有蔬菜，还有披萨，还有我们的什么饼干呐、蛋挞，一切的一切都可以。然后你也可以去买一些稍微漂亮一点那种小的那种烤盘，我们那个新型的各种各样的，然后就可以烤。特别特别的好，放心吧，129块钱就这么定了，还是我们的 Life Friends 的联名款，好不好？这个是在25号链接。25号链接啊，电饭煲是在24号。你之前就是做过这种直播吗？就是更多的都是就是跟老师在说，老师在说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这一次是第一次，就是跟。大前辈就是合作，我挺开心的。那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之前跟他们说，我说其实我们在一起吃过饭，他们都呀，他们都傻了呢吧？说你这个神奇的朋友圈，他说涛姐你真是有个神奇的朋友圈。我说是的，我说我们一起吃过烤串，吃过小龙虾，喝过酒。对，然后就是那时候我还记得，就是涛姐问我最多的就是。去泰国旅游，对对对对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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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然后就有聊了一下，但是那天就是因为人也比较多，所以我也不好意思就是耽误涛姐太多的时间，因为有很多人就是想跟你打个招呼啊，聊个天这样。对，哎，比如说，如果说就是用你的家乡话来说这个，买它吧，怎么说？买它。家乡话怎么说？死嘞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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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死人嘞哈，死人嘞，死嘞卡，哦，哇，这个就一定要买它，一定要买它，买，然后呢，叫什么套来是吗？套来，对，多少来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多少钱是拉卡套来，有加两个字，哦，拉卡套来129再说。129吧，哎，129元，元嘛，129元，哦，这个挺好的，这个挺好的。然后，哎，我们现在还有一个叫什么？啥呀？啥呀？哦，这个，哦，这个真的好可爱 ，Hello Kitty。就是还有那个，就是今天还有那个三明治。嗯、哦，还有一个三明治，对对对对，哇，这个好可爱，这个怎么这么小？这个就跟我的脸一样大，其实比我的脸还小，这样一个三明治机。对，但人家说，哎，你，比如说你要是怎么去推荐这个这些东西，你会用一首歌来推荐它吗？你会吗？用一首歌来推荐它，对，就是推荐我们的一个萌厨天团，我们来唱一下好不好？你怎么唱我跟着你怎么唱，反正我也无所谓了啊。因为近期我出了一首单曲，叫做阳光的陪伴啊，我听了啊。真的吗？我真的听了，真的很好听。谢谢老师对我的认可。哎呀，你谦虚了，真的很好听。而且我觉得是一个就是很积极向上温暖的一首歌。谢谢。对，哎呀，你唱两句吗？那我唱两句吗？唱两句吗？那我 freestyle 一下，因为可以，那首歌的跟这个三明治还是有一点点的相关在的啊，我想一下啊，三明治机，它真的很好用，其他的都别买，它就是你最阳光的陪伴。这就是你最阳光的陪伴，来自九阳。三明治机，谢谢，买它好用，多少钱不知道，一定价169块，哇，真便宜。它的好处我还继续吗？说一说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它特别可爱的是，就它的面包你能烤出一个皮卡丘的一个样子，是的，对不对？而且它可以换烤盘，就它可以烤面包，还可以烤我们的这个华夫饼。送这个来，哎，对，这个是送的，对不对？面包机没货了。面包机，三明治机没货。这个，那加货呀，我们还没有说完。对，来，什么？你看一下，哎，哦，三妮，让你跟品牌说加货。品牌爸爸在哪里？加货，我也要买啊。对，那个我的经纪人一定要下单，已经下完了。对，你看一下，其实给大家看一下，阳光的陪伴来自于我们的九阳皮卡丘的一个早餐三明治机，就当你打开的时候，它是这个样子。嗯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好可爱，这是我们的三妮同款，这三妮同款啊，好可爱！你看两面都是我们的皮卡丘，这个真的好特别。169还没货，加货了没有啊？你加货了没有？加了，这个可以买，这个真的好好，这个因为好多人特别喜欢皮卡丘，只要看到皮卡丘的所有的东西，他都会买，都会软，就马上都会被软萌，对，就像你一样，就是，哎，但是你不是软萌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在我的内心里就是那种，其实你的内心是软萌的，但你的样子就很飒的那种。对，就是，对不对？谢谢老师的。真的，真的，我喜欢这种样子的样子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已经加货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的皮卡丘给大家介绍完了以后，还有一个Hello Kitty， 我没有见过 Hello Kitty 的破壁机，而且它是一个就是九阳跟 Hello Kitty 联名的一个破壁机。关键是什么？关键你看它有好多个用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有很多功能。
它可以榨果汁，嗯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就反正你点开嘛，然后就榨果汁，然后也可以榨果肉的果汁，就说打的没有那么碎，然后还可以温热的果汁，你想稍微果汁热一点，怕现在冬天太凉了，然后你要想五谷的一个浆，比如说什么什么豆浆，所有的黑豆、黄豆你泡一泡都可以榨。然后还有个营养米糊，包括还有一点，它是一个烧水壶。是的，就是你可以拿它当成一个平时用来烧水的，用来榨果汁的，用来榨豆浆的。对，然后它还可以自己清洗。然后你看一下，它是这个两个点，就这样才叫对准了。你看，这样才叫对准了。然后这样一打开，它刀头很好的，它是四叶刀头，其实也很锋利。就这么锋利呢，是我们是。不建议大家说拿手去洗，所以就是它自己清洗，你倒一下就可以了，你都不用拿手去沾它，这个真的很好，关键颜值很高。来，你为他再唱一个啊，再为他唱一个啊，近期就发了一首歌，没关系。还有什么觉得想用它唱出来？我觉得多好看啊，涛姐起吧，啊，涛姐起，涛姐起，我跟着你。这个叫粉红色的回忆吗？给我一个粉红的回忆。哎，你听过这首歌吗？你听过吗？我有听过。真的吗？但是我那个就真的就是啊，嘿，夏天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。对，因为我不会唱那个词。压心底不能告诉你，晚风吹过温柔心底，我又想起你，总是不能忘记你。对，我记不住词，但就节奏会这样，对不对？是。下次我们来一个，就是把词儿，哎，下次你还再发单曲的时候，我还要。哇，那太谢谢，对不对？涛姐了，谢谢。我期待你，期待你的演唱会。哦，谢谢。期待你的演唱会，谢好不好？哎，这个是破壁机是269块钱，给大家说一下，它真的很好，它很快速的一个熬煮，然后我们都希望说，哎，你就反正稍微泡一下那个豆子会更快，对不对？20多分钟就完事儿了，这是在27号链接，所以我们把我们整个的萌厨天团，我们集合一下好不好？集合一下我们的萌厨天团，就差吹口哨了，啾。我这个就留一个，我这个好。来看一下沙粒鸡的电饭煲，这煮的是我们的一个糙米，这个电饭煲在24号链接，然后还有三妮最喜欢的我们的小熊布朗熊，这小熊也超可爱，然后再给大家放在这儿，哎，这是我的，好吧，这个是天团，我们说一下这个原价这个电饭煲是129，这也是在就是做活动的最低价。今天我们散妮来只需要99，一个这么可爱的 Life Friends 联名款的电饭煲。然后呢 ，Hello Kitty， 你一定要放在最前面。这样才代表你的一个独特性。这个 Hello Kitty 原来是要299的最低，今天我们的多少钱？269，我们的 Hello Kitty， 你可以用来烧水，还有什么？来说，可以果汁、果肉果汁，然后温热果汁，然后还有五谷豆浆，然后营养米糊。还可以，就是可以烧水，还可以自己清洗。Hello Kitty， 然后还有我们的烤箱，哦，这烤箱好轻哦，你知道这烤箱轻到什么程度？这烤箱原来日常活动要159，因为它是 Life Friends 联名款嘛，那么159，那么今天我们只需要129，好吧？哇，今天你带来的东西都好 Q 哦。就是生活上都一定会用到的，一定会用到的，是的，而且又特别好看，而且就是特别像你能够带给我们的一种阳光的陪伴，因为烤箱嘛，它也是有一种热度啊，然后电饭煲嘛，也是属于我们早上一起来说，我们煮一碗，哎，其实煮粥也很好，对，然后呢，晚上煮面条也可以，然后什么时候煮饭也可以，反正就是你想煮什么煮什么。是的，没有错。哎，这个加货了，给大家看，刚刚我们已经加货了，对不对？在26号链接，好吧？哎，
来，我们再随便聊聊天吧。我相信所有在我们的刀客喜欢三妮的刀客都特别希望。哎，你教我唱个那个吧，不是说你哎那个转音有没有？说你挑战成功那个转音、哦、有没有？那个是怎哎那个是怎么唱的来着？但我觉得那个还挺有意思的。你们也不会唱。你们，对他们说哎，为什么他们叫杨总啊？哦，为什么叫杨总？其实因为就是在火箭的时候，嗯，我们的工作人员都会给我们火箭每个人取一个小代号，嗯，然后大家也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就叫我杨总杨总杨总，所以我就觉得哦，杨总感觉挺霸气的，就因为有可能跟我的外表形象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因为我就是给大家比较多的是温暖呀、治愈啊、温柔啊。温柔吗？也有一点，应该是算温柔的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工作室应该要有一个特别霸气的名字，这样的话就会感觉自己很霸气的感觉。你知道你哪里最温柔吗？笑容。哦，谢谢。真的，因为你也是，就是笑起来那个眼睛是眯眯的，然后就是特别温柔的样子。对，就眼睛太小了吗？不是，我觉得就是一种。就是那种可爱善良的眼睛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就很多人一笑，就是那种特别有种可爱善良的眼睛。所以跟涛姐一样，我们都是可爱我们都是可爱善良的眼睛，真的是这样。然后也特别特别谢谢我们的九阳，然后让我们加上了微信，然后还可以叙叙旧，然后还可以认识一堆的一个萌厨天团，对，然后。你就说吧，这几个萌厨天团一共有几员大将，你会在什么时候用什么东西？好，因为我前面就是有说到，就是我如果在家里的话，我都会自己去做饭。嗯，然后像我这个人呢，是一个很爱吃饭的人，就是我每一餐都一定要有米饭。嗯，就如果我不吃米饭的话，我心情会特别不好。是、哦，就我觉得米饭是我人生最重要的一个快乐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像电饭煲的话就很实用。主要是因为它的外形是特别可爱的，然后、又加上说就是每一天都可以用到，对，实用哈。对，然后像有一些朋友，就如果是一个人住，或者说跟情侣住，对，我觉得就是像这种的 size 是特别刚好的。而且如果家里有小朋友的话，本来他不爱吃米饭，一看到这个他都会多吃两碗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是的，对。而且很多，其实你知道吗？很多就是妈妈啊，她喜欢给小朋友做那种辅食。那当小朋友再大一点的时候，就是说有一个属于你的，包括就是哎属于你的，你今天想做什么你就放进去，然后你就觉得你自己把它做好，你就吃得更多一点。真的，我学会了。我以后有小孩，我就这样。你就用一种方式去告诉你，哎，这是你的哦，你今天要温暖他、对不对？你要今天给他买点什么，让他也吃饱。让他吃饱了怎么办？剩下的我们吃，对不对？就给他编这种小朋友的故事，也特别特别的好，对不对？那我再介绍几个。你再介绍几个？你再介绍他哦，他刚刚已经加货了。对，其实我最喜欢的就是他。就是实话说，因为像这个它比较方便嘛，就是你把面包放进去，然后就是可以放什么芝士啊、鸡蛋，有些人吃三明治里面沾的东西都放的东西都不太一样。那像我呢，就是加个鸡蛋呀、加个那个培根呀，然后加个菜这样，然后就放进去，它就可以做成一个三明治，就看大家的喜好。然后我觉得它的特点是在于说，它上面有那个宝可梦的这个小脸，就是。还是要说回去，就是也小朋友也会喜欢，小朋友也会喜欢，我自己也会喜欢，就觉得吃起来都觉得好特别。是，对，就有很多，就是很多妈妈也会买，但是我是觉得说，其实我们不管在任何的时间、任何的年龄，你都要保持一颗童心。是的，对，这个很重要，这是代表你的一个啊。就永远懂得如何爱自己，如何给自己加点情趣，你知道吗？就生活一定要懂得随时给自己加点这种情趣，说这个好玩的东西。好吧，谢谢。然后最后到 Hello Kitty， 你跟 Hello Kitty say goodbye 一下。say goodbye， 说 Hello Kitty， 但是应该很快，反正也下单了。这个、果汁机就不用有太多的那个描述，因为大家肯定都是特别，就是尤其我们女生就是。很爱喝豆浆呀，对，还有榨奶昔也可以，就所有的你想要去做的一些料，其实它叫多功能料理机，它也不是说破壁机，它就是多功能料理机。
什么叫多功能料理机？就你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就怎么用，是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是的，是的，没有错。我好期待你下一首歌，下一首歌你是往哪个方向？我也不太清楚，这个不能透露，不能透露。期待一下，如果我有机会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期待一下你的演唱会在什么时候？哇，我希望我真的我也是自己很希望有演唱会，对不对？但我觉得就是，因为现在也是疫情期间嘛，就大家还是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。对。我觉得就是养精蓄锐，吃好喝好，把自己调理好，然后等待着我们三妮的演唱会。谢谢，谢谢。你要到这边来，谢谢，谢谢，亲爱的。然后下次见了啊。好。然后一会儿我们微信聊。好，好的。一会儿微信聊，很多人很羡慕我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是觉得大家都羡慕我。好吧，谢谢大姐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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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送送你，谢谢，拜拜。谢谢Sunny，谢谢谢谢，拜拜，谢谢，谢谢大姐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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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亲爱的，谢谢谢谢，辛苦啦，拜拜。好吧，我们现在要去那边。好，谢谢，一会儿微信。好，好吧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我们的这个米，刚才有刀客。